那民进党开始推动罢免潮，你也没点名呢、欸。当然啊，不点我、啊、点谁啊？当然打棒打出头鸟啊！当然点我啊！但是我觉得，那又怎样呢？就是今天你罢免的理由是什么？罢免的理由是监督民进党太大力。罢免的理由是说，我们支持国会改革，无法让阳光照进行政院，让立法院职权行使法里面本来就有的调查权跟听证权更加的丰富，这是罢免的理由吗？还是输不起？所以你们听到绿营现在罗列罢免你的理由是哪些啊？其实我一直搞不清楚，就是我很讨厌啊，就是主要是这样子，主要就是觉得我很讨厌啊。所以我觉得啦，反正我们做政治人物本来就不会所有人都喜欢我们嘛，这是很正常的事，所以我早就已经习以为常啦。但是你罢免的理由，你总是要有一个正当性嘛，尤其是他们这次看起来是要大规模的罢免嘛，而且大规模罢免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希望可以罢免到6到7席以上，这样子的话，民进党直接变成国会最大党，那民众党的8席也等于没有，就泡沫化了，这才是他们的目标嘛。那这是一个政治恶意的斗争，而不是一个罢免的正当性的理由，所以我真的不觉得民众会去支持。我真的是不觉得，像我已经看到有些街坊在外面问民众对罢免的意见，大家都说就是选举不就4年1次吗？那选了就让他当完4年啊，下次如果觉得这人当不好，再换另外一个不就好了吗？为什么要每天这样罢来罢去的，很无聊哎。更何况你们2月1号就任到现在不到半年哎。对啊，所以是不是你说给立法委员的表现时间应该是拉长哈？如果你今天做了2年或3年，真的哈，这个太多问题了。然后你说提出一个正当理由去罢免他，其实也不是说不行，这是公民的权利。可是你针对这么多的立法委员，一次性的可能你说我要罢10个，然后说不出理由，然后呢，只是因为你希望这样子可以翻过来，让你成为民进党国会最大党，那这叫做政治斗争，这不是罢免理由。立委问政，其实这一届的立委刚就任大概150几天，不到半年。那我因为巧心跟黄姐之前杠上，我特别去查你的提案的部分，你的个人单独提案，我那时候大概五月中还6月初查的，你有10几案了，那黄姐才几案？2案。你说他个人主题案的部分，个人主题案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提案就是你的至少是一个量化嘛，看你的表现嘛。黄杰两岸，我真的没有冤枉他。而且我国防外交委员会的每一场的质询我都有到，是啊，是全勤的。是啊，啊，结果这样，黄杰不用被罢免，现在绿营侧翼，绿营在发动罢免挑衅，合理吗？而且连沈柏阳都说我质询的时候是有料的，有准备的，拿沈柏阳来背书。而且我们现在点名开始，除了巧心，除了松信蜜獾被点名罢免之外，原之比较可怜啊，大家锁定他要罢免他。哎，对，他是最可怜的。其实我可以分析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张数据图哦，这个是罢免声量嘛，然后这是好感度嘛。那其实你看哦，我的好感度并不低哦，很高哎，算高了。我好感度并不是太低哦。第一个是这样子，第二个，我的罢免声量高，是因为我的总声量高。对，因为我总声量基本上可能会是在所有立法委员里面的前3名，所以我总声量高的情况之下，他的罢免声量的则数一定会比较高，这是同比例的。另外一张图是什么？就是你的罢免声量跟你个人声量的比例，其实这张图比较重要，才是真正危险。对嘛？就是说你所有在讨论你的事情里面有多少比例跟罢免有关，所以虽然讨论我的罢免很多，可是讨论我其他事情的更多，那是总声量啦。对，它是罢免的声量嘛，对不对？那代表说，虽然罢免声量这边有11000多则，可是还有很多很多在其他讨论我的事情啊。所以这个罢免声量占我的总声量是多少呢？连前10名都排不上。所以这张才是真正危险名单。这张才是，因为他的声量，就他在讨论他的人里面，大多数都是在讲说要罢免他。不过我觉得这个也是评委到底做了什么十恶不赦了啦？我就民党问民党，民党认识丁学忠吗？我看很多民嘴看到丁学忠都认不出来。
那这个问题就主要就是说，可能讨论学庄哥的内容不多，所以会导致说一两个人讨论罢免他，然后就变第二名，你懂吗？你懂吗？就是我觉得很衰耶，这你觉得这样符合民主 A B C 吗？这完全不符合啊！而且你看哦，罗廷伟的好感度有到0.58这么高，可是他却被在罢免的这一个个人声量比里面排到第三名，而且呢，在这个罢免声量还排到第八名。我告诉大家，我觉得这一次的罢免名单哈，里面不包含我。但在有的选区他有一点输不起的感觉，因为好几个委员被点到名的，比如像廖伟翔，比如像涂全吉，比方罗廷伟，他们叶元之，他们都是打赢民进党，有险胜的，对，而且呢先前八年都是民进党在执政立法委员，所以他们就不甘心，觉得怎么会输掉，所以有聚集一股力量，就一直觉得很不甘心，那现在有了一个机会，那还不赶快上哦，所以几乎啦，很多你看什么黄建斌啊，这种都是一样的情况，都是一样的情况是占比较多。廖先祥其实也是，本来是赖品妤嘛，对，所以除了我之外，比较多的情况是这样。所以那这就是一种输不起的概念。所以他们就是要想尽办法在掌控国会啦，席次还是要过半啦，对，所以民党真的很厉害哦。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也希望就是说民众党看清这一点，就是民进党现在要罢免他，虽然因为民众党的八席是不能罢免的嘛，他虽然不会去罢免民众党的八席，但是他要罢免国民党霸道，让民众党的八席也再无法有用武之力，这是赖清德的最终目标。是，可是民众党不要在旁边看热闹哦，我因为我比较常上绿台的节目嘛，他们开始在讲说民众党八席不能罢免，没关系，我们来罢免你们的议员。议员做的还不错吧，也要罢免议员，就一样啊。他们有，他们真的假的？真的讲啊，张立善有讲啊。他们说要罢免谁？有在公开点名啊。是哦，他点谁？点几个吧，包括学姐吧，反正他们学姐要罢免。对，就是恐吓啊。哦，好。所以就是，我觉得蓝白自己真的要存寒齿亡啦，不要蓝白不要说哦，好像民众党看热闹，民众党看热闹，然后蓝的自己去承受怕火。白的也真的讨不了便宜、这讲到这个真的是这样子、因为如果说就是这个罢免啊，然后蓝白没有共同某种关系的这个合作的话，那到时候他们真的跑去罢免那个民众党的议员啊，然后国民党的人就会生气，然后也跟着民进党去旁边，然后互相乱杀，这是对民主政治最不好的状况。所以我同意柯文哲讲的，那你就不要去乱罢免，不就本没事了吗？天下本无事，就是赖清德一个人在乱，就是本来都没事的，我国会改革，我们的席次就是比我们的席次蓝白加起来就是比民进党多，所以我们要推国会改革，国法就是无法就是会过，那是立法院的职权。那你行政院不满意，你提复议案，那是你的职权，我们也无从智慧。我可以反对你的理由，但我不能反对你提起复议。再来呢，你们要送大法官释宪，这也是你们的权益。好，我可以觉得说，哦，我觉得大法官他们可能是有怎么样怎么样怀疑，可是我也必须尊重你们的决定。最后大法官认定有没有违宪，那也是大法官的权利。我可以不同意你的理由，但我不能不执行。这不是就是这样子，就是法治国家吗？那你罢免来罢免去是罢几点的？是，这就是一个输不起的无聊的攻防，像小学生一样。不过现在比较麻烦的是，基隆市长谢国良在基层确实有在联署，而且有可能会过关哦。这个就政治危机上怎么去面对这一块哦？就巧心可不可以给国良一些建议啊？第一个哈、是如果谢国良第二关有过的话，我算过了，我们有54席立委，我把韩国院长一起加进去哦，54席立委，再加上我们桃园、台北、新北全国知名度的议员，好像包括明贤哥，可能有大概20到30位，有84位可以到基隆去帮忙谢国良的政治人物，我们要全部投入下去。我还没有算进朱立伦啊，然后等等，就是党中央的人哦，84道，其实你再加他们进来，还有所有的县市首长，100位，我们有100位政治的，不敢说明星，100位重量的政治人物可以下去帮忙谢国良。我不相信100个人投下去跟他们拼这几个月，我们拼不赢，就是要正面迎战。我常讲罢免这件事情，我一直有人讲说，比如说啊，罢谁很容易啦，因为过25%门槛很低。
我从来不看的25%，我看的是国民党要开的票，要比民进党开的票还要高。对，这就是结果嘛。嗯、我要的是这个，我管你25%、35%、45%，没有，就只有一个答案，我要开票比你开的票高。所以谢国梁也要用一样的思维，才有可能会赢。而且，我认为谢国梁这一战，白银也会一起来帮忙。第一是谢国梁市长跟民众党本身就有很友善的关系。第二个是下一站是谁？下一站还不到我们哦，下一站是高虹安。对，因为我们是2月以后嘛，那个还很远啦。下一站是高虹安，没错。你破了一个，就会破第二个，就会破第三个，会有破口。对，而且就是这会一个接着一个下去，但是。如果这个挡住了，你后面你再跟我说你要罢免什么人，我觉得大家就是听听笑笑而已，反而这个可能就消风了。所以我是主张100个国民党的重量级的政，我也不敢自称重量啦，但是就是说大家认识的政治人物全部下去帮谢国梁，要去帮忙啦，不能袖手旁观啦。他内特案已经赢了哎、欸，他内特案法院已经宣布说那就是基隆市的财产了，你们还有什么罢免的理由啊？我真是不懂哎、欸。还继续联署啊？继续联署，这到底是罢免什么啊？他们这边这个，而且现在民党的议员都跳进来啦。不是，我又请问他说我们是市民，不是机器人。有人说你是机器人吗？什么谢绝国粮、罢免无粮、拆粮行动？我市长拆锁，我们拆粮。问题是那个 net 已经法院宣判是基隆市政府的财产了。那你是怎样？法院是国民党开的吗？现在是谁在执政？连法院的话都不相信，然后去搞罢免，把整个政治环境搞得乌烟瘴气的，这就是国人想要的吗？我不相信这是基隆人想看到的。罢免了又要补选，然后呢补选完之后呢，到时候又大家互相弄来弄去，好了啦，选上就做4年啦，不要这边弄来弄去的。我觉得柯文哲讲这句话真的有道理，